昨晚跑到3点多才睡觉，睡到今天早上10点多。现在的位置已经是在云南界了，进服务区洗漱一下，洗漱完了买个早餐，买了2个茶叶蛋，还有1根玉米，继续出发了。昨晚调了早上8点的闹钟，根本起不来。现在离卸货地还有200公里，冲个 ETC。这个天气说变就变，上一秒还是阴天，下一秒就下起了大雨。准备下高速了，久违了，好久没有来云南了。每次来都是在这个纳沙高速口下高速，走了506公里的高速，花费了1138元高速费。这个路那么久了还是没有修好，每次经过这里都是摇摇晃晃的。下了高速，离目的地还有136公里，全程摇国道过去了。这雨是不是把它拿进里头？是你带的，我在广西也下雨，来到云南也下雨。你从广西带来的，我怀疑这个雨。刚刚这里都没晒，你来到这里就马上晒。这个话，你带来的呗？带来。估计今晚又要趴哦，下雨没货装。我发现最近我们去到哪里都是下雨，我都怀疑这个雨水是谭师傅带来的。到厂里了，这个定位不太准，刚刚带到前面去了，又掉头回来。下雨天打滑，第一次上这个坡的时候上不去，又倒车下来重新上了1次才可以。下雨天最怕的就是遇到上下坡了，先过来过个磅。不知道这个货要卸在哪一个地方，下去问了一下铲车司机，是在哪里哦？在哪里哦？在里面卸，下那么大雨怎么卸哦？到来这里，把篷布解了先。这个雨真的是越下越大，不能先停一下让我们卸好后再下了，只能冒着大雨解篷布了。看着谭师傅的一顿操作，都卸货了还没订有回去的货。刚刚在来的路上看了好久的手机，也没看到一车合适的。昨天来的时候看手机又看到这边有回去的货，现在来了这边又没看到有，不知道是不是下雨天的原因。不管它了，卸完后先去找个饭吃，吃饱饭了回去车上再找货吧。实在没有的话，只能在这里趴窝1个晚上了。Hello， 老铁们，早上好呀！今天早晨我们4点钟就起床了，卸了货，然后找一个好停车的地方把车子停下来，2个人又补了一个回笼觉。本打算睡到自然醒的，但是被外面的声音给吵醒了。我在干什么呢？知道。起床看了一下，原来是这几个叔叔在维护这之前被台风刮倒的树，赶紧来洗漱一下。今天要做的事情还挺多的。龙哥今天4点起床给装卸工开门，卸货的时候就已经洗漱完了。他开门那会儿，我还在睡懒觉呢。趁着今天凉快，和龙哥2个人先把这个垫布给他铺上。总之早晚要铺的，早铺上早省事儿吧。本来要不是回来那票货厂里出了问题，我们回来的话刚好可以装货就走。现在估计的话要在这里待上1天或者2天这个样子吧，但是还是把垫布那些先给它铺上。铺垫布之前把这个车厢扫一下，虽然看起来挺干净的，但是还是有一点大大小小的碎屑。俗话说得好呀，夫妻搭配干活不累。以前都是龙哥自己一个人铺这个垫布，自打有我第一次搭了手以后，龙哥每次铺垫布都要喊上我。想来也是，本来1个人要花半个小时才能搞定的活，2个人10来分钟就搞定了，真是事半功倍啊！不得不说，龙哥做事还是有先见之明的，提前在厂里多备了几卷车厢边布防护，这样子我们就可以提前做好功课，省得把车子开到厂门口去拿了。
好了好了，就这样都搞定了，就这样了吧。你那个是什么东西？我那边有点吃，那个修理厂专门给了我一点，还给你，应该怪好嘞，这应该不贵吧？要不然能舍得给你？也不便宜吧，还剩个2、3升吧，够用的。不行，够不到。车上有矿泉水瓶吗？有呀。拿矿泉水瓶捡一下，当路走吧。好吧，这个行吗？嗯，捡一下。放上面看看，往上领看啊。我漏出来了。哎，都流了。这怎么是绿色的呀？是绿色的，我原来加的就是绿色的。哎，怎么都是好有点像芬达。好了吧，我们先去吃饭吧。停个车的功夫，龙哥说想去那家男装店看一下，刚好旁边有一家拌饭，也没吃过，不知道好不好吃，要不等一下去尝一下。我们2个人点了一个辣炒八爪鱼，还有一个酸菜五花肉。我挺喜欢吃这边的菜的，但是好像不太符合龙哥的口味。太肥了，这把肥皂吃够了。那条好看，那条好看，那条颜色也好看，洋气。颜色啊。看完衣服以后，我们又来弄头发了。怎么样？我又染了一个颜色，是不是不大能看得出来？之前那个头发有一点掉黄了，看上去很不健康。谈恋爱都不相信一买2双鞋子，等一下还要去置办2身衣服。兄弟们，帮我分析一下，这家伙是不是谈恋爱了？你看他笑的，忍不住看了我去。刚刚在男装店看中了那个衣服没有尺码，现在到货了，店主让我们过去拿一下。好了，铁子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车头好几天都没有打黄油了，现在是4点了01分了，一路过来都是在赶的，基本上都几乎都没睡过觉。人家也说了只给30个小时，所以现在黄总已经是疲惫不堪了。我也不敢睡觉，我怕他打瞌睡，所以我也陪着他一起熬夜。终于跑到还剩239公里了，实在是太困了，受不了了。赶紧说让他休息一下，毕竟熬了1天1夜了，没得睡过觉。他说眼睛都是辣完了，我也不敢睡啊，给他睡了先，等一下再叫醒他。起来了，时间到了。对啊，起来开车了。从白天熬到晚上，晚上熬到早上。这边的5点多，天气已经开始亮了，还下了一点毛毛雨。跑了整整差不多29个小时，终于下高速了。哎，实在是太累了，现在赶过去那边。下高速了，也把高速路费给充值一下，3700多，你们说贵不贵？哎，我这个心呢，一下子就突然挺痛的。又迎来了一个不好消息，好不容易赶到卸货地方，以为马上就可以卸货了，结果打电话给这边的收货方老板，他说不要这个货，然后我们又联系那边发货方了，又不懂他在怎么搞什么鬼。哎，这边收货方的说都不想要他这个货的，我也不知道现在是什么情况，反正收货方这边是这样说的。收货方也说一开始就跟他说不要他那边的货，然后那边发货方也还找车拉下来，然后我们就拉下来了嘛。结果现在过来到这边又是这样搞，不懂他们怎么样处理了，打电话问一下。喂，怎么说？有没有下雨啊？什么？有没有下雨？现在那里？现在没有下。没有下，那个雨布打开来嘛。那打出来吗？打开来。然后他怎么说啊？他现在去安排工人去看怎么样安排，等一下子。那我把雨布打开吧。那个有没有下雨吧？现在是没下，但是可能会下哦。好像有那个可能会下就不用盖了，不要拆了。昨天晚上这边都是下雨的，今天早上都停了。天气不热吧？不怎么热。现在怎么样了？还在跟他老板协调啊。还在协调啊？
对啊，现在没地方了。那他又说你现在找地方，那还没找到啊。嗯，那我再找，再问一下啊。等了那么久，现在也没有收到通知说要拉过去卸货。哎，拉到这种货真的是最烦的。然后他现在跟我们说，让我们如果实在是没办法，又拉回去云南那边。先不管了，点个外卖先，看他们怎么处理吧。反正我就是把车停在这里了。现在怎么搞啊？先不管他，先他吃饭先啦。那个发货那说等待协商啊，我们在这等他先吧。这个菜放在这里等那么久，到时候坏了，万一他就说是我们的责任，那怎么搞？我们时效已经赶出来了，怎么可能会是我们的责任啊？